没有他的需要，和他们是。 这个不开灯的怎么？这个不开灯，我感觉每个人进来都要撞一下。下红了，下红了，这个不行。 眼灯、胸灯都没亮，真的老人家。目覚めよ今遥かな眠りから立ち上がれ今愛と正義のため渐渐苏醒，一丝晨光，打破了夜的寂静，炙热的心在跳动，祈祷和平降临。我们一起追寻，前途弥漫，静静和幸运。